在网上经常看到有新手小白买电脑的时候，买到了杂牌笔记本电脑。刚好我手里有一台，这个屏幕已经被我拆去做便携屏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一探究竟，看看这款杂牌笔记本电脑，它里面到底有什么构造，到底值不值得购买。我们来拆开看一下。拆开螺丝，这里有个硬盘位，可以装下一枚 M2 固态硬盘。取下所有底部螺丝，撬开后盖。打开后盖后，可以看到一块巴掌大的主板，里面没有散热风扇，有一块散热铜板。取下散热铜板。有经验的朋友听听声音，是不是纯铜？这块主板非常的小巧迷你，整个笔记本没有任何厂家信息，包括电池也没有任何容量信息。这样的笔记本你还敢买吗？